作者，一名最近美国不断发出惊人言论，让其盟友无比担忧，尤其是普京与特朗普会面前，美国与欧盟等关系更是让人跌破眼镜。特朗普不仅称北约扼杀美国，还向欧盟狮子大开口，还要北约各国将军费翻倍。最让盟友不能忍受的是，特朗普称与普京打交道要好于欧洲，还将欧盟公然称为敌人，而且对盟友在贸易上没有丝毫让步的意思，导致欧盟等盟友非常寒心。可还没等欧盟动手，日本却先跳出来捅刀子。刚刚有媒体爆料，日本与欧盟等进行合作，目的就是抗击特朗普跟世界开打的纷争。7月18日，海外网报道称，近期美国发动的贸易纷争让日本和欧盟感同身受。刚刚日本与欧盟签署了经济伙伴关系协定，双方联合起来抗击特朗普的贸易保护主义。安倍称这是对抗保护主义的强有力信息，而欧盟主席则直接对美国进行批评，称美国的贸易保护主义政策是全球经济的风险因素，称美国不负责任，日本和欧盟将在规则、自由、透明和共识的基础上维护世界秩序，为构筑更加紧密的关系，日欧还将设置产业、贸易与经济的高级别对话。日本除与欧盟签订协议外，还在加紧促成不含美国的全面与进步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尽早生效，以此增加应对美国贸易威胁的砝码，以制约采取保护主义贸易政策的特朗普政府。作为美国的小弟，日本此举无疑说明美国贸易纷争不得人心，即使是铁杆盟友也不能忍受美国的丑恶行径。日本此举无疑是跟美国对着干，甚至还要与欧盟等合伙对抗美国。尤其是日本与欧盟的发言才是亮点，不仅直接指责美国不负责任，还称欧盟与日本要维护世界秩序。众所周知，维护世界秩序一直是美国的特权，美国一直以维护世界秩序为名对各国指手画脚，而日欧此举显然在挑战美国的权威，更是对美国在全球秩序中的不满和冲击。所以日本的举动绝对够狠，不仅是对美国的一盆冷水，更是对美国国际地位的一种挑衅。